男神灵互动，有请我们的男神嘉宾 Dr. Dream。是在斯乐医院做着口腔外科兼牙医的这个职位。看了我们男神讲鬼故之后呢，我们要来新的一个系列，男神海汤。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就够中反攻了。好吧，由我们的嘉宾为我们抽出这一集的主题。男子精神正常，但却在船上挥起刀，将许多人的手一一砍断。为什么？男子是个盲人吗？因为他有杀人的癖好。杀人有目的，什么目的？有给他砍他的 hand， 他丢去大海喂鱼。男子是个人嘛？男子杀人的目的是不是妒忌？他是一个人杀吗？对，我们要理清楚啊，他为什么他要砍的动机那？就是重点。也他砍了那些人的手，他会开心吗？他会不会砍下来了把它收藏？他砍的人精神正常吗？那一天是不是有节日？他的亲人是不是有类似这样子的经历？他砍了那些人的手，他会拿到钱。他在 boat 里面没有东西吃，所以砍人家手来吃。男子是大耳聋啊？你是来搞笑的吗？船上是不是遇到了什么灾难？是不是遇到了鲨鱼？他变了 zombie，说他砍了他们的手来吃。不知道他侦查，是不是为了自救，所以才做这个举动？因为他要逃出那个船，要沉了，然后他又砍他们的手，然后做成一个船，然后走离开那个地方。哇，厉害，好接近。他有船，but then 他砍掉他们的手来做那个挖那个东西。他们遇到一个灾难，船已经要沉了，船长就问到底谁要跟我一起离开，每个人举手，把全部的手砍掉，然后把他身体做成那个船。前面是对了，后面就有点错。不是有投票？举手的原因是要离开吗？要留下。船上还有尸体，不在船上，尸体不在船上。所以他们不是在船上被砍掉手的是吗？所以他在船上挥那个刀的时候，只有一个人是吗？对。哦，所以我们误会了，以为他在船上砍那些人的手。会不会船里面有一些东西，很多人要去抢的？抢这个就是对。抢干粮，抢钱，抢权力。抢船。这个人只有他在一个船上面遇到灾难的时候，他要逃跑，他要走，然后很多人要抢他的船，所以他就乱砍那么手，所以他可以 escape。答对了，太厉害！果然是 doctor。原来是这样玩。好啊，经过了一番的绞尽脑汁的大战之后，我们的 MC 就是突围而出，胜利了，猜到了这个海龟汤的缘由，真的不容易哦。原来他的目的是这么纯粹而已，我们就想的太过天马行空了。这个游戏是可以让朋友之间，又或者是在聚会的时候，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互动，让大家可以一起玩游戏之外，可以动动我们的脑筋。然后记得入手，下一集还有哦，我们就够中放工了。